你好，我是 Tomo， 欢迎回到我的频道。刚刚你看到开头，相信你就已经知道我想要讲的题目是什么。其实有在 follow 我的频道的朋友，应该都知道我很喜欢音效这个东西，英文就是 sound design。为什么音效这个东西那么重要呢？其实我一点都不知道音效该怎么做，但是呢，因为我自己就是有购买一个音乐软体嘛，就是这个，对，我一直在用这个软体，我发现它里面很多音效啊是非常适合用来拍摄我所谓的社群平台广告用影片。首先，先让大家看一下这个广告影片吧。Let's go。刚刚你看到这个广告影片，它是由 TMS Productions 的，它每年都会发起一个活动，就是他们会去拍摄一些素材，然后他们希望就是全世界各地的一些 filmmaker， 还是说跟我一样的 content creator， 可以一起来帮他来做一个编辑，然后他们会来选出年度他们觉得说今年谁编辑的最好，后制的最好，然后就给他们一些奖项奖品这样子。对，如果说大家有要参加的话，到6月中吧，对，现在还来得及，因为我花了2天时间去编辑了这个影片，然后我用了很大量的一些就是音效部分，对，然后我会把那个连结，如果大家想要参加的话，我下面资讯栏里面有连结，然后大家就是放到 IG 上面，然后就可以参加这样子。然后参加完之后，你如果说他们有认可你的作品的话，他们会给你奖品，对，还 OK 啦。其实不是为了奖品，是觉得说，这我一直都很想要拍汽车广告，但是我一直没有机会。人总是要第一次嘛。我也不是这方面的专业哦。对，讲真的，我是真的是第一次。所以呢，我拿了他们很多的素材，然后就编了自己觉得还 OK 的一个影片，对，就刚刚你看到那影片，然后当然这次的影片是要来讲所谓的音效。为什么音效在影片上面那么重要呢？因为呢，它其实它是会带你进入那个影片里面的氛围，然后那个气氛。然后你的感官享受会变得比较立体感一点。这个影片当然也不是，就只是跟大家讲说，大家就是要加那个音效你的影像就会加分，不是这个意思。我是要来跟大家分享说，该怎么把音效这个部分加入影片，然后会比较合适。算我自己的经验因为我也是从零经验到现在，有一些概念之后，我想要分享给大家。说音效到底该怎么加会比较好？其实加音效不是你想加就加，你要一个概念，就是说你加的音效不能跟你的音乐是有冲突感。这个就是我想要讲的第一點。你的音乐跟音效如果要放在一起的话，绝对不能有冲突感，就是不能有冲突性比如你的音乐它的音量、音质是会比较尖锐一点的东西的话，你不能放你的音效也是跟它是同类性质的音效进去，不然你会有冲突感，会变得很爆、很吵这样子。所以第一点呢，我就是想要跟大家建议一下说，如果说你要放音效的话，你的音乐跟你的音效之间的放的距离也是要
好好的去衡量好，不然它可能会有一种冲突性，然后会有爆音的可能性。然后啊，第二点就是说，你在网站上面，还是说任何一个，不管你。第二点要讲的就是说，你的音效如果要放的话，你的数量的拿捏也是要非常注意，因为你音效过多还是说过少都不太好，所以你要依照你影片的长度，还是说你想要表达的一个意境来去放你的音效。这样讲的话可能会有点笼统。比较具体的话，像我这个影片，我想要表达出Jaga它这一台车它的一个爆发性，所以我用了雷云，还有闪电，然后还有一些比较 epic 的声效来表达说，我想要让这台车它开起来是有那种就是比较爆发感的感觉，所以我选择用雷云。所以怎么讲呢？你如果说你要加音效的话，你必须要有一个概念，就是说你的音效到底想要表达什么东西，不能说你想加这个就加这个，你随便加都 OK， 不是这样子的。你如果说你想加音效的话，你必须要有一些一开始的一个故事的一个氛围来带出你这个音效的一个特别之处。接下来呢，第三点就是说，音效这个东西是你要用戴耳机的方式去聆听它这个音效可以衍生出来的一个让你影片加分的一个魅力。对，因为你有很多音效，它不一定是适合你的影片，可是你可以透过很多方式让你的音效听起来更有感觉。比如说 A 加 B 的音效，它可以产生另外一个音效出来的时候，你可以去无限的去组合一些你想象不到的一些，还是说你找不到的一些音效。我一直都在利用这个方法，所以这个注意的地方也可以跟大家就是提醒一下，给大家一些经验，跟大家分享一下这样子。Epidemic Sound 它是一个我至今已经使用超过1年的一个付费网站，其他我没有用，因为我认为其他的音乐还是说音效可能我自己不是那么喜欢吧，所以这是个人选择啦，不一定大家一定要用这个网站的音乐或音效，但是我很建议说，大家可以先试用1个月来试看看，它这个音乐网站，你就会发现其实它跟一些网站会有一些不一样，因为它的音乐是会有比较怎么讲呢？比较特别吧，不会那么的阳春我个人是这样认为，只是个人感受而已。对，然后音效这部分呢，其实我自己还是在慢慢的学习说，怎样让它听起来是很 epic、很电影的感觉，所以这次有这个机会去做了 TMS Production 他们所举办的活动我认为也是让我可以在编辑上面有更大一个突破的地方。最后呢，来跟大家讲一个小秘密，如果说你在很多付费网站你上面你找不到音效其实你可以在 YouTube 上面找。对，在 YouTube 上面怎么找呢？你只要打 Free Sound 这个字母出来，应该就很多了啦。它如果说有打 Free 的话，基本上都是免费的，只是说要稍微注意一下。对，这是我一个小技巧，不是全部的音乐音效一定都在付费网站里面找得到，因为这个 YouTube 还是最大的一个资料库嘛，所以很多 YouTube 里面的资源，免费资源还是很多，不一定要付费。对，可是你如果说你懒得去 YouTube 上面找，还是说你找不到你想要的，你可以考虑就是使用这个付费，免费试用1个月，在这个付费的音乐网站。对，我会贴在我的资讯栏里面。如果说你真的想要的话，你可以点进去，然后就是填一下资料，然后免费1个月，你可以在29天的时候就把它解约都 OK。然后
你好，我是 Tom 哦。你如果喜欢我的频道的话，你可以以下动作我就省略，我都不讲了。对，然后这频道基本上都会以日本生活，还有一些拍影片的一些经验分享，还有我的 lifestyle。如果说你喜欢的话，我们就在下一次的影片再见，拜拜。